EA839发动机怠速当当响。今天报修一台 EA839发动机怠速当当响，我们来听一下声音。这个声音听起来很熟悉，大概位置在缸体的内部。通过问询客户，此车发动机在外面进行拆解过。根据这个车的维修过程，我们把检查的重点放到缸体的平衡轴上，这个位置也正好是声音发出的位置。通过拆解发动机，正好说一说这台发动机的平衡轴有什么特别之处。EA839的发动机平衡轴安装在发动机微型腔的正中间位置，其链条驱动齿轮是一个复合齿轮，分为内外两个齿轮，外齿轮上有正时标记，只对好外齿轮正时标记是不对的。安装平衡轴时有一个专用工具，使用专用工具让两个齿轮错开一定角度，目的也是为了消除异响。听这台发动机的声音，根据经验判断，像是平衡轴发出来的。拆下平衡轴，正好验证一下，是不是平衡轴没有按照标准安装所发出的声响。要想把平衡轴拿出来，必须把两边的链条松开。凸轮轴的正时调节轮不用拆装，拆下来看一看平衡轴的齿轮，这个齿轮是一个复合齿轮，都是直齿，两个齿轮之间可以相互转动一定的角度，中间有一个钢质弹簧连接。当安装时需要将两个齿轮错开一定角度，这样设计的目的就是为了减小异响。中间的钢质弹簧力量很大，单纯靠手的力量是无法掰动的。齿轮的正面有一个眼儿，将两个齿轮错开一定角度后，用专用工具削住，这样削住以后，再将这个齿轮装到平衡轴上。如果少了这一步，发动机就会发出当当的响声。安装完成以后，响声消除。大家看懂了吗？学会的点赞。